会发表来宾坐在我左手边的林秀信林老师，对，他是这个交大客家学院人文社会学系的副教授兼现在还是系主任吗？快不是哦，我好羡慕你。对，好，系主任对林秀信林老师。那评论林老师这篇文章的是这个荣少武荣老师，对，他是暨南大学人类学研究所的副教授。哦，好，介绍来宾介绍完了。第二件事情，议事规则，每一位发表人都有20分钟的时间，在剩下2分钟的时间，主办单位会有铃声。那这个时候，请发表人要有自知之明，节制一点啊，或者时间到就把麦克风抢过来。对，啊，我是开玩笑的。对，当然请大家节制一下时间哈。然后这个评论人有10分钟的时间，然后今天这个研讨会的议事规则，就 Q&A 的部分是用提问单的方式。那在座的来宾哈，你们手上都有像我这样子的提问单，哦，所以请用这个提问单的形式，把你们要问的问题，哦，针对的提问的对象，哦，那我先说，请不要针对主持人提问，哦，请针对这个发表人提问，好，提问的对象，然后这个工作人员会去收集，然后我们会把我的工作，哈，就是把提问单收集起来，然后转给这个发表人。好啊，以上就是我今天所进行的工作。那我现在就把时间交给第一位发表人何明修何老师，他发表的题目是在你立法院政治机会威胁台湾的太阳花运动。我们现在把时间交给他，我们欢迎何老师。大家好，我会来这边跟大家分享我对那个太阳花运动的一些看法。我觉得太阳花其实蛮多迷的啦，就是说蛮多趴手在那边。第一个是说，我们如果看去年3月爆发那个前后，刚好泰国啊、乌克兰都在动乱，然后很多时候国际媒体都会把它绝对绑在一起。可是你看啊，台湾其实是个大规模反政府运动，一个象征国家主权的立法院，哦，被占领了。那可是它是个那也引发了政治危机。可是它没有社会动乱，哦，如果你离开那个占领那20间，你一定要离开立法院那个 block， 那出去南洋街外面补习班到补习，台北车站，这完全没有什么事发生过一样。那股市也没跌，就是现在跌3天了，后来又涨回来，这很奇怪啊。第一个 puzzle， 第二个 puzzle 是台湾其实是非常政治文化非常保守的地方。当然你可以说香港更保守，香港那个已经保守到不能再保守了。可是问题是我们如果看那个时候民调，就是太阳花的时候，就是大占领，一直到4月的时候，就是已经快结束之前，其实占领的民意大部分都是多于同情的民意大这很奇怪。第三就是说，我们看到其实说面临的情况其实跟香港也很像，政党其实话都不让。可是问题是后来我们选择我们光荣这很奇怪啊。那事后看起来，其实我就是福茂到目前也没有过，看起来其实我觉得这个是个胜利的。为什么？我觉得有很多 puzzle 可以值得来探讨。那我这里会，因为我自己社会学家，都会用一些比较多理论的啊，希望大家前面请多包涵一下。就是其实最重要的概念就是所谓的什么叫机会。那政治机会的问题，就是说，像一个社会运动，它做一个挑战者，他去挑战一个就是具有镇压能力的国家，而且这个我挑战的对象又是一个执政者，从而去推动我们的政策。那其实某种程度来讲是非常非常困难。那又考虑到你想的国民党，它其实在立法院里面占多数，它是个非常强大的党，这种很高大的国家主席。那可是问题是说，我觉得从政治机会结构来看，可以看到一些东西啊。哦，那这边理论部分我细节就不太想谈说，可是问题就要讲到就是说，很多时候一个再怎么引起民众不满的政策跟一个方案，其实只要是执政党它有办法去推动，其实很多时候社会的反弹是不重要的。而且反弹，如果我们有一个好的机会来配合，而这机会通常是外生的，是偶然的，那使得很多时候是不能成功。那其实我们社会运动，我自己是社会学家，所以我们社会运动研究里面对机会谈很多，有时候很多说如果没有机会就不可能有成功运动。可是后来被人家批评的就是说，你这样是很客观决定，你好像意味就是说所有社会运动都是外生的，它的决定的条件都是由外而内的。那所以很多人就是批评这个概念，尤其叫政治机会结构。但是想想这是矛盾的，因为机会是主观的，你有没有能力去掌握那个机会？你有没有主观的洞见去知道有个机会在浮现？这东西是主观。可是我们讲结构的时候，你就意味它是客观的。
这很多人觉得是个矛盾，矛盾。那事实上，很多时候你看到很多社会运动为什么出现，其实都是威胁感，威胁感。你觉得说我们再不做的话就不行。那我觉得最明显的例子是说，从13年、14年到15年，昨天的反核运动，为什么人越来越少？因为13年的时候，国民党给你公投，大家吓到了，有那个威胁感。今年人为什么变少？因为大家觉得好像核四已经封存了，威胁感比较没有。所以很多时候你谈机会的时候，有时候是把威胁东西混在一起。威胁就是让人家感觉就是说，你如果不行动，那以后再也没有下一次你走上街头的机会。那其实这有很多理论讨论，我不想要在这边细谈。那我简单讲就是说，我觉得从太阳花这个个案，其实可以看到一个有趣的现象，因为这是一个大规模的反政府示威。那我觉得有一个东西可以谈，就是说机会跟策略是如何在这个短短的24天里面交互互动，我觉得这是有趣的。那因为尤其这种大规模反政府运动当然也包括香港的雨伞运动包括我刚刚前面讲乌克兰对不对？它是短期密集的，而且有高代价的后果。你去占领一个象征国家主权的立法院，那你就等着被镇压了这代价非常高。你想天安门都是这样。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其实一些制度性的因素，我们可以搁置不去看它，因为制度的东西，我们认为它相对来讲是短期稳定的。所以接下来就是可以看什么，哪些机会是比较重的。那机会就是我觉得可以 narrow down 到窄化到第一个精英有没有分裂？这统治集团是不是当统治集团它原先可能在抗议爆发之前，它有一定的想法，可是当爆发之后，他们是不是分裂？那这个分裂里面过程里面，是不是运动者主动造成的？是不是运动者能够在里面运用到甚至夺利那接下来在这个政治体制里面有没有联盟者出现？第二那时候第二就是威胁的问题，就是威胁你不能视为是负面的机会。有时候大家觉得威胁感出现了，自己国家自己救就是个威胁感感觉这个国家面临灾难，所以你就会提高不行动的成本对。那当然策略也会去如何去制造机会跟提升威胁，所以我觉得太阳花其实这个案子可以做一些理论上的讨论。那这个可能大家比较知道，就是说是13年6月20号21号签的服贸那从整个演变过程，接下来看整个2013年夏天开始有抗议开始有很多这些大家都知道就不谈其实一开始是艺文界学界OK。那比较重要的可能就是2013年7月那个赖仲强律师成立了反服贸民主黑箱，反黑箱服贸民主阵线简称民主阵线。其实我觉得这蛮重要。其实一开始从7月以来，前年7月以来，其实整个反服贸的定调就定在那里，那就是黑箱，黑箱。那事实上也蛮有趣，就是后来我们知道有317事件，它其实某种程度去印证了它真的是个黑箱，那学生为主的黑岛军是9月成立然后其实整个13年是有很多很多的抗议，可是如果你回过头来去看那个时候的新闻，它永远不是这个新闻大家最关心的，而它也不会成为大家最关心的一个议题，所以它其实某种程度不是那么重要的显著性，它不是最重要的议题啦。可是我可以看到，就是说反对的势力，不管论述方面或学生方面，其实都已经集结，只是他们非常非常弱。OK， 而且到13年年底来看的时候，都觉得服贸可能是挡不住的。那我觉得其实一个引爆点，大家可能就比较知道，就是317那个，就是张庆忠那个半分钟那个闹剧。OK， 那后来隔天就知道，隔天9点就发生了这个中经立法院的事情。OK， 那我们知道很快9点中经10点就已经决定要占领了，然后后勤都已经，我11点到那边的时候，已经11点看到那个鸡排都已经出现了，所以你就知道那个我们台湾的后勤补给非常非常强听说那个隔壁这边已经被扫了空，就太可怕了，我觉得非常强大的后勤能力了。那大家都知道，说为什么可以坚守？其实有很多原因有很多原因，就说那个香港他们一直要冲政总，一直要冲立法会冲不进去了，为什么台湾可以冲得进去？那其实有很多原因就说。当天是驻场是保6，保1是住在那个看守总统府，大家以为要冲总统府，实际上也是的。那第二就是我知道后勤很快所以检查不动，我们不动。然后抗议处理需要时间然后在野党的人都宣布到12点的时候，已经看到民进党台军党都坐在里面。那当然还有一个我觉得是学运没有想到，也没有去预料到，可是最后对学员有益，就是说318晚上冲进去，可是王金平的
这个党籍官是19号下午宣判。那就是有个问题，如果你是王金平，你会怎么做？你晚上10点被人家叫起来说立法院被占，那我得到的讯息是说，王金平一开始是觉得要赶出去，后来赶不出去，后来下午大概凌晨4点说不动了。那为什么是转折？你是王金平，你会怎么想？第二天下午你可能就不是国民党党员，第二天下午你不是国民党党员，你可能就不是立法院院长，那你为什么要帮马英九进这个东西呢？对，我是王金平，我就觉得不关我的。对，所以其实某种程度，学运刚好很偶然的逮到一个历史的机会之窗，然后就是因为国民党你们内部是经营分裂。那这个半分钟事件，其实我觉得它也某种带来一个威胁感，就是你跟他讲服贸是什么，其实很难讲。那你又还原到，就是说在317之前，他们在干什么？那个民主阵线他们就不要出书了，就说跟大家讲说，哦，我已经找好作者了，我们要写一本书来跟大家讲服贸。所以呢，他们那时候预设说大家不懂服贸。那黑岛经我的了解是什么？他们决定去校外巡回演讲。可是问题是怎么样？这都不用，只要半分钟事件出现之后，大家知道这个一定有问题，所以大家就觉得就那种威胁感的提升啊。那接下来半分钟之前，我也觉得它带来一个精英的冲突跟立场的影响。如果你仔细看民进党在之前是做什么？对，民进党当然就说啊，我们跟反服贸是有沟通啊，可是我们民进党负责召开公听会，我们就2个礼拜一次啊。然后民进党也没有跟你讲啊，就是我要反服贸，他的立场就是2013年6月跟桃园协商的逐条审查，所以其实他没有反服贸。可是国民党一用半分钟事件直接通过二读会之后，民进党就一开始那天下午是3个立法委员的决议，后来第2天就已经冲进去，所以他们变成反服贸。然后整个在224天的时候，民进党就扮演后勤角色嘛，就是大家知道的那个立委轮班开门嘛，送便当这些。所以其实某种程度它让整个精英体制发生了动摇，所以这个其实后来就对这个反服贸运动是有利的。对。那接下来就说这个互动，就说我们知道就说其实一开始互动这个学运的诉求啊，一开始逐条审查、逐条审议，后来占领立法院就开始升高嘛，要退回服贸，重新审议，重新谈判嘛。那这个我们知道这个过程就是后来就是学运想要升高抗争态势，那国民党一开始是不理你，一开始不理你。可是如果引到320的时候，你已经看到就是说其实国民党大概也请不上，那这个比较有趣是国民党内部开始有点分裂。所以那时候如果你去看郝龙斌跟朱立伦。这2个被认为是有机会去继承那个马英九的，他们基本上言论就是觉得说，要尊重学生啊，觉得很理性啊，希望不要趋利。所以某种程度，国民党内部已经发生很明显的分裂。然后郝龙斌又说啊，那我就开放那个场地给你啊，我要提供这个我觉得那个态度已经非常明显，就是国民党内部是分裂，不仅是马王，接下来是朱豪的分裂。那在这段时间，就说你也知道，就是早期。一开始的时候，马英九跟江宜桦是超级强硬的立场嘛，所以323马英九那个记者会，所以那个记者会讲，知道大家很受不了，所以还会有323晚上去冲那个行政院的事情。那这个事情其实就是说，这个有很多解释啊，这细节我不谈，反正就是发生了323冲行政院的事情。那我觉得行政院发生事情之后，其实带来一些意想不到的改变。就第一个是说，其实学运一直在冲行政院之前，其实分裂的。我们后来都看到媒体上有报道啊，包括议场内，议场派，跟社科院派所谓的鹰派、鸽派跟鹰派，是不是这样谈？是不是准确？这可以谈啊。不过可以确定是说，从3月25号之后，学运其实确立了领导中心，非常强大的一个领导中心。这个领导中心甚至可以去镇压异议分子，一直到最后会场都是他们可以主控。这个是非常不是不简单，这是非常特别的。如果你去考虑到香港。后来一直要撤不撤，要冲不冲，拖了79天。其实你也知道，台湾其实一直有个领导中心。那也是因为行政院事件，我觉得一个很吊诡的现象就是说，其实是国民党后来觉得他必须要让步，因为大家开始看到国家暴力去声援那个东西，500多人被打，这实在是太夸张。所以反而你会看到行政院事件之后，马英九立场稍微转缓的有改变啊。那但是我觉得这对国民党分裂也产生一个。抑制的效果，就是说，你看朱豪2个人后来都讲我反对占领行政院，这个我要站在法律秩序这一边。其实某种程度是这2面在哪？你看到说国民党在分裂是没有的。那后来马英九就讲了说啊，跟学生见面啊，前一周的讲法是不跟学生见面，后来讲跟学生见面啊，然后就说你们要公民宪政会也可以啊，我们来开国事会议啊，就事出善意啊，可是虚与委蛇啊，就是这种招式。
OK， 那这时候学生其实知道他大概很难再深化国民党的分裂，哦，就既有分裂，所以后来民党学生这边想了一招，就是要立法委员签承诺书。那某种程度是试着是在马英九跟国民党立法委员之间做个分裂，所以第一周的时候还在骂王金平，第二周就不骂王金平。那希望说这个委托书的院长就说能够优先处理两岸的协议监督条例。就是试图制造马英九和国民党立法委员分裂嘛，因为你这个在党团全部签没有用嘛，因为没过关。虽然坏在两个全部签了哦。对，那事实上后来也到第二周也知道，行政院之后也知道，就是说学运这边不可能再用更激进的态度，所以330的游行哦，虽然一开始讲出来，可是定调就是绝对和平收场。对，哦，那事实上学运也是要思考，如果说是不是要接受马英九的讲法，就同时立法跟同时审查，但是330实在太游行太成功了，所以就这个讲法后来就没谈哦，就僵局在那边。对，那我觉得到了330之后，其实学运的士气水已经快撑不住了，有太多原因啊，学生要考试了，春假到了，要扫墓什么，哦，太久了，第3周了，对，哦，那其实我觉得如果仔细看的话，其实整个在330之后，整个议场派其实再也没有什么行动了，做不出什么任何事情，就只能维持现状而已。对，那国民党这边其实已经逮到一个机会，他准备要镇压了。对，那尤其如果你看4月初开始，国民党一系列放话，哦，说什么这样是不对的啊，民意不支持啊，然后这报警察已经开始入驻了啊，然后你看到这时候，其实学员就开始讲说，请大家赶快过来啊，这重新就召唤那种威胁感。可是问题是，你看，其实整个人事其实下滑非常非常严重。最后当然就是我们大家都知道嘛，王金平出手，王金平在4月6号就绕了一圈，然后讲个话，我如果没有找一些章，我就不会让他通过。然后大家讲那种话，其实还蛮空洞的。我的了解是，学运这些议长内都不知道王金平在做这些事情，所以就采取很谨慎啊。然后后来我们知道，这4月6号之后，4月7号其实4月7号晚上经过了很密集的讨论，4月7号决定了撤场。那4月7号为什么4月7号让他4月10号再撤场？因为4月10号礼拜4啊，礼拜5要开院会啊，所以特意要在周5之前一定要清场，让这个立法院可以开嘛，要不然到时候因为国民党那时候一直在放话说，要不然我们就到处去开立法院啊，立法院那的院会，那这样就很糟糕，以后就有好几个场来占领，所以其实这也是算计过，就是特地是那个时候。那简单讲，就是说这些过程，其实我没有特别讲很多了，我其实有给台教会文章。那我觉得是这样，就是我们回过头来，社会运动是什么？就它的抗议对象是什么样？是处于一种我觉得这边可以讲是反复的策略性队伍 ，itinerant strategic games。其实这20天是非常 intensive， 彼此在过招，彼此在过招。那如果你回过来看，你说一旦形成了这种对峙僵局，立法院被占领，而且短期内清不掉，短期局势是因为对挑战者有利，因为是有威胁感啊。那个服贸快过了，或者说我们那些在立法院的那些兄弟朋友们快要被清场，所以大家会想要去所以那种威胁感其实会帮助动。可是久了之后，大家觉得反正也不会清，那种威胁感一退了之后，其实那个运动气势就完全没有。那接下来就是说，同样是对峙那我觉得有个关键点就是内部团不团结。那你社会运动跟他团结是很难的事情高喊团结不一定有用。那学运其实是早期是分裂的，那可是到后来，其实因为我觉得是间接的，因为行政院镇压事情，反而让议场派主导，所以议场派这个主导权一直到最后，没有产生分裂，没有产生分裂，这是很特别的那当然这是好是不好，见仁见智，我这边只是描述有客观的现象。那国民党其实内部是有不一致的这个马王斗是从2013年就开始，可是我们知道马王斗一堆东西，其实完全跟服贸是没有关的。马王对两岸政策、对中国的态度，我们觉得没有什么不一样他们有很多私人恩怨，不管是什么，可是问题是因为学运某种程度的介入而且是因为占领立法院，所以让这个某种程度执政团队内部的不合才产生了一个成为机会。如果没有这个策略介入，那反事实的思考是怎么样？就说这事情没有发生，如果我们这样谈，如果没有317的半分钟事件，那就没有威胁感事实上可以这样讲就很多自己317、318的也会真的感谢张庆忠，可能觉得他是卧底的或什么。如果没有他，真的不会有学运
哦，就是做那么难看，让大家彻底演练知道什么叫黑箱。OK， 那民进党不可能成为盟友啊，就民进党的之前的讲法是，民进党一直想要摆脱那个逢中必反那个形象嘛，所以在这边是非常非常小心。结果当张立东那种方式来处理的时候，民进党在体制内的一点发声机会没有，它已经变成是体制外党。那接下来是318，如果当天学生占领凯道，事实上我获得的消息，一直到317晚上，学生是决定要去总统府前面抗议。啊，318晚上占领立法院，这个是318下午才定案。如果反事实的思考，如果当天是占领的是凯道或总统府，那王金平、马王斗这个既有的一个潜在的条件，会成为造成国民党致命的一个政治机会吗？我觉得也不会，这是反事实的思考。所以回过来说，我觉得太阳花当然有一些偶然跟必然啊，必然就是台湾跟中国这个中国在崛起，台湾的民主某种程度一个自我的防卫，这是什么？这是迟早会发生，也过去太阳花之前也是累积了很多事情。可是问题是短期来看，一些很偶然的现象，比如说为什么是半分钟？为什么马英九急的那时候要通过？或者说是为什么是占领立法院，而不是冲击其他政府机构？这个对整个运动本身会产生很大很大的影响。这我觉得总的来看，就是一个运动，跑到一个运动的生命时期，就很像我们每个人的生命一样，就是有它偶然，也有它必然。可是有时候这偶然是还蛮重要的。OK， 我讲到这边为止，那谢谢大家。这个谢谢这个何老师的发表，我们现在请他的评论人林宗宏林老师进行10分钟的评论。